后来也很会说看开上神，一春月无事情，处处浮云将雨行。如今遇到了春雨绵绵的三月天，没想到突然大华闲坠深渊。哎呀妈呀！哦，刚才大姐配音大师有一拼，雨天行车千万要小心。之前这位司机拐弯不是特别急，但是脚上犹如踩了西瓜皮，西边雨过春泥滑。耶，这座小山不能爬。哎呀，救他！俗话说，上坡驴子平川马，下坡驴子不用打。轻音斜雨随风洒，前方一匹驼叫马。你不要过来呀、哎呀，野马脱缰，两败俱伤。冲涛逐浪不禁寒，何止周行百丈滩。堕入一生将一转，瓜洲岸上保平安。后面呢，那个跑车，差点追尾的。刚才的奥迪雨天不减速，上演了凌波微步，鸿雁在云，鱼在水，念前方这是什么鬼？耶，不死我穿，怎么跑路上雷了？船在路上跑，车在水里游，这到底是什么年头？敌人身上噗呲喷出水，后方一哈追了尾，后方全责，后车一哭无处诉。接下来进行上街头大型玄幻魔术，呼啦啦啦啦！耶，这是哪儿？我穿越了吗？耶，一定是幻觉，我再来试一试啊！你变哟，不行啊，再来呀！耶耶耶，好奇怪啊！哎，大爷，哎，我刚才是不是产生幻觉了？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就是雨人大车突然拍了我一脸，当我在睁开眼的时候，他就不见了。你吃蘑菇吃多了吧？你给你清醒清醒，累。哎呀，啪啪，谢谢你，大爷。咦，不是你吧？这大爷怎么又变了？哎，大爷，请，怎么回事？咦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耶，这大爷呢？怎么也不见了？希望朋友们把这视频分享出去，提醒朋友们雨天车速要放慢，小心情况随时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关注开车大神，在这里你能看到各种开车神人，让你笑，让你哭，让你一路平安。哎，点个赞呗，标准分享出去，爱你们，么么哒，么。